位同学大家好，我们现在开跟各位介绍所谓的运动学跟力动学的差异。就像我们前面讲的，动力学 Dynamics 可以分成两部分，一个部分呢我们把它叫运动学 Kinematics， 另外一部分我们把它叫做力动学 Kinetics。 你们可以看这个英文字母事实上只差了一点点，非常的接近。那什么叫做运动学呢？运动学主要就是讨论到这个物体在运动的时候，它的速度、加速度和位置跟时间的关系，速度、加速、位置和时间的关系。但力动学呢，既然有一个力，考虑的就是作用在这个物体上的外力跟它本身的加速度或角加速度的关系。也就等于说，力动学的基础就是牛顿的运动公式 F 等于 ma。而运动学呢，我们会不讨论到外力，只讨论到假设你知道加速度以后怎么样来算它的速度啊、位置等等。那我们在上一个单小节有跟各位介绍了，我们的物体可以分成质点和钢体，而不管质点和钢体呢，在运动学跟力动学上面都会有点不一样，所以我们分别给各位介绍一下质点这和钢体的运动学和力动学有什么差异。好，我们先跟各位介绍，假定你物体可以当作一个质点，所谓的运动学它在算什么？那质点的运动学讨论的就是当这个质点物体把它当成可以当作一个质点，而这个质点在运动时，我不管它受的是什么外力使它运动的，就是在运动的过程之中，我们要了解这个质点在运动过程之中它的位置、速度、加速度跟时间之间的关系，这个就所谓的是质点的运动学。那我们这边给各位看，那这个质点运动学讨论什么类的问题呢？像这个，假定我们现在这边在放烟火，那有两个烟火管，有一段距离，大家要想的是，我这边先站，如果我这边先点火，点完以后我再跑一段距离，再跑到这边点，这两个点火时间就不一样。那理论上呢，它可能爆炸的高度就会有点不一样。那我又希望呢，它是在同一个高度爆炸，所以因此呢，我们是希望它的爆炸时候是第一个，我第一管点火以后，它是已经到最高度然后落下来，跟我这个第二个点完火上去的时候刚好是同一个高度。那我要让这个同一个本身的同一个高度，这个我们当然就要计算，那我就要来设计这个烟火，看它出去的速度是怎么样。因为很明显，如果速度假定速度是很快，那可能速度是很快的时候，可能这个落到一个状况的时候，这也已经冲到某一个，不容易同步。因此我们的这个问题就会变得，假定我只考虑这个烟火是受到重力加速度的影响，那我应该如何设计烟火的初速度，使得呢我这边点火了，然后跑了一段距离跑到这一边，刚好这边点火的这个烟火会到最高度落下来，然后这边刚好跟它到同一个高度，刚好一起爆炸。这种就是所谓的质点的运动学，因为我们考虑的就是高度速度之间的关系，然后不考虑这些烟火的体积。那所谓的质点的力动学，那就我们所说的了，质点的力动学就是基本的牛顿的第二运动定律 summation F 等于 ma， 这个就是作用在质点的外力， m 是质点的质量， a 就是指的是质点的加速度。也就质点的运动学就是假设我知道了外力，如何求这个质点的加速度，那知道了质点加速度，我就可以利用前面所讲的质点的运动学来算出质点的位置或是它的速度。或者反过来讲，我期待这个质点的有一个运动模式，那我就会知道它的加速度多少，那我知道质点要使质点产生什么样子的加速度，那我就要给什么样子的外力。所以这个就是所谓的力动学，找出力量跟加速度关系。那整个来讲，你知道力量跟加速度的关系，再从前面的运动学会知道加速度跟位置速度的关系，那这就是整个的你知道的作用在质点上外力跟整个质点的运动模式。这个就是我们所谓，这个就是整个的动力学。例如呢，像这边来讲，这边这个吊车吊一条摇来摇去的，它在不同的位置，这个绳索所受的张力都会不一样。那我必须是要找出来它在这个
掉了这个东西晃到什么位置的时候，这个肾的张力最大，那我要确定绳索能够承受它最大的一个张力。所以这就是我们典型的是张力跟这个晃来晃去在不同位置加速度也不一样，这就是张力跟我加速度之间的关系。这个就是指点那个力动学的运用。好，再下面呢，我们再介绍钢体的运动学。好，钢体的运动学呢，同学们要注意了，它跟指点的运动学不完全一样。因为我们已经讲过，所谓钢体就是无数多个指点所形成的。所以如果你要知道这个钢体上的某一点在这个时间点的速度多少，然后下一秒的速度是多少，那就你把这个钢体任何一点就当作它是一个指点，那就跟指点的运动学一模一样。所以钢体的运动学不是在探讨钢体上这个钢体它在不同的时间它的速度加速度或位置在哪里，反而我们现在因为钢体本身会动，如果钢体会动的话，它同一个钢体上面，尤其钢体会转动，同一个钢体上面它各点的速度加速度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们钢体的运动学主要是在讨论当某一个钢体在某一个特定的时间点，我知道这钢体上的某一点的速度，我是不是可以算出来在钢体上其他各点的速度。例如像我们这边是一个典型的一个引擎系统，这是活塞，这边如果说是点火，然后嘛会使它产生一个加速度跟速度往右边走，然后带动呢本身呢这两个连杆的转动，然后带动这边接着曲轴转动。那么讲假设我知道了这个活塞的加速度，那因为活塞跟这个杆子连在一起，我就知道这个杆子上这一点的加速度，那我是不是可以算出来这个杆子上这一点的加速度。我知道了这一点的加速度，就可以算，那就可以判断出来这个本身呢它的转动的角加速度。所以那现在指的都是这就是这个位置。因此大家要注意，同学要注意到所谓钢体的运动学我们讨论是同一个时间点，同一个时间点这个钢体上各点我知道了某一点的速度或加速度，我可以判断出来钢体上其他各点的速度加速度，这是钢体的运动学。那指点的运动学我在重复之下是不同，是在不同的时间的时候指点的速度加速度之间的关系。那最后我们跟各位介绍钢体的力动学，就像我们讲的力动学主要讨论到的是牛顿第二运动定律。那可是牛顿运动定律只有傻门学 F 等于 MA， 就是外力和等于质量乘上加速度。可是我们讲过，如果你把物体是当作一个钢体，那就一定会要考虑到外力对这个钢体所产生的力矩，那这个所产的力矩是等于什么。而且我们都知道钢体会转动，所以所谓的钢体的力动学我们要了解的就是作用在这个外力对这个钢体移动的加速度的关系，以及作用在钢体上的力矩会使这个钢体产生旋转，旋转会有角加速度。因此钢体的力动学就是要知道外力跟钢体移动的加速度的关系，以及力矩对钢体移动的角加速度的关系。这个是钢体的力动学和指点的不一样，指点只考虑外力跟指点的加速度，钢体呢我们要不只是考虑外力跟指点的跟那个钢体的加速度，而且还要考虑到外来的力矩跟这个钢体转动的角加速度之间的关系。而且有一个问题让各位先想一想，我们大家讲你们不要忘，我们刚刚讲了一个钢体在转动的时候它各点的加速度都不一样，那你如何带入牛顿运动定律？因为牛顿运动定律只讲说傻门学 F 等于 MA 就是一个加速度，如果是指点当然只有一个加速度，如果是钢体各点的加速度都不一样，那我傻门学 F 等于 MA 这 A 到底应该是带哪一点的加速度？让各位这个问题让各位先想一想，我们谈到的刚等到最后呢，我们在那个最后一个单元的时候我们再跟各位说。那哈普森也就是类似这样子，像这一个板子这边是有一个平板，这边是一个有一根连杆吊着，然后这边又接着两个连杆，那万一这个一断掉，这个板子就很明显的会往下转动。
会往下移动。那我们有兴趣的就是这个板子这样子在移动的时候，它本身的各点的加速度是多少，以及呢它本身会转动的话角速度或角加速多少，因为它的角速角加速会影响到这两作用在这两个连杆上的力。我们要判断这个一断掉，会不会这个一转的时候使这个也断，这个就是我们所谓钢铁的运动学，那个力动学。OK， 好，我们这个单元到这小节到这边结束，谢谢。